鸡犬不宁的故事。鸡犬不宁一词最初源于唐朝柳宗元的捕蛇者说，柳宗元看到官吏搜刮民脂民膏，百姓苦不堪言，就写出了捕蛇者说。文中写道，在永州有一种剧毒的蛇，被它咬上一口就会死，但将它制成药却有奇效，皇宫每年征集两次这种蛇药，并说可用这种蛇药抵租税。有一个捕蛇人，他家从祖父起就开始捕蛇，但他的祖父父亲都被这种蛇咬死了。柳宗元就向捕蛇人表示可以免除他的这个差事。捕蛇人听完后很惊恐地表示，他每年冒两次险捕蛇，能交上完税，其他时候还能维持生活，但种田却不够交税，吃饭都困难，并且官吏来收税时凶神恶煞，闹得连鸡犬都得不到安宁。渐渐的，从这篇文章中就演变出鸡犬不宁，形容声音嘈杂或骚扰的厉害，连鸡狗都不得安宁。